接下来呢，今天的男女大不同啊，好好的来聊一下这个话题哦、啊，就是好好休息。你觉得自己都有好好休息吗？我相信现在人哦，现代人很多都会跟你说，哎，我真的觉得我都没有休息到，不是说我睡不够而已，或是我睡不着而已，是就是。我就是觉得我没有休息到，我就算睡很多我还是觉得我没有休息到。到底什么叫做好好休息哦？今天我们请到的是哇塞心理学的创办人，这辈子就是致力于研究睡眠的蔡宇哲老师，来跟大家聊聊好好休息，来找回你的好眠人生。欢迎宇哲老师。同好，大家好。好，那这个来看看哦，宇哲老师还有这个蔡嘉璇老师，两位老师呢合著了这本好好休息心不累身体不疲惫大脑不报废的好眠人生实践法。那先来讲一下，就是好好休息这个四个字，你觉得很多人都有误解。对，大家都对休息 这件事情会有一些他很直觉的想法，可是呢这个直觉的想法做起来它其实是没有休息效果的。好，那我跟大家举两个我最常谈的例子。第一个呢，各位，你们在平常，你不管你是在工作还是在等捷运或者在做什么，你任何的休息时刻你觉得有空档的时候，你会做什么事情来休息呢？很多人就会滑手机啊。对对，所以大家会直觉滑手机是休息。不过呢，滑手机这件事情会牵涉到你有没有动用到你的脑力跟心力。好，那我讲一个比较简单的研究。那一个研究呢是说，你在睡觉前，如果你是常常滑手机的话，那么你滑手机的时间越长，会对于你等一下要睡觉的这件事，睡眠品质会变不好，会比较难以入睡。换句话说，你睡觉前是要放松啊，那你本来以为滑手机是帮你放松，可是呢其实滑手机是让你持续的动用你的脑力跟你的心力，你其实没有放松到。所以这是第一个，就我们直觉觉得是手机可以帮助你放松。那还有第二个呢，其实也是很多上班族会有的问题。好，那同文，你平常周间你的睡眠时数是够的吗？你周末会补眠吗？我周末不会补眠，然后我周间的睡眠时间很少，你知道的吗？我睡超少的啊。所以我真的是有明显感受到这个长期的睡眠不足造成的大脑报废状态。所以你写大脑不报废我觉得超好笑。太害怕，我觉得我的大脑真的快要报废。我真的觉得很恐怖。对，那我提这一点是有很多人会直觉说，好，那我周间睡不够，那我周末我来补眠嘛。因为你们睡眠专家不是都说你要睡八个小时吗？那我周间睡不够，我周末来补啊。那可是这个直觉，这种休息的直觉也是错的。因为周末你如果补眠过多的话，会让你的生理时钟，会让你的作息变得混乱。好，那当你生理时钟跟作息变得混乱的时候，又会回过头来影响你的睡眠，就会让你睡得不好，睡眠品质不好。那很多人会有那种所谓的 Monday Blue， 礼拜一早上就会不开心。那一定的程度也会跟你的周末这种过度补眠有关。因为周末过度补眠，比方说如果有人他平常周间他可能是七点钟起床，他可能要上班嘛，对不对？可是他周末补眠的时候呢，他可能补到十二点。好，那七点到十二点它就很像是有五个小时的时差一样。所以它的身体就很像是经历了这样子五个小时的时差两天然后再跑回来。所以这种周末补眠的现象现在也越来越多研究发现，它对你的礼拜一的精神，对你的肥胖的风险，心血管疾病，糖尿病的风险都会提高。所以这个也是另外一个，就是我们以为的休息，你直觉觉得可以帮助你休息，但其实你做起来反而会有反效果的。所以我在书里面其实看到好几个东西，我都觉得是当头棒喝。你知道吗？就是好好休息这件事情，你重点我们要前面是好好两个字啦。休息大家都会觉得，有啊，我去度假也算是一个休息啊，或者是我老公每天回家都说，他就一直拿着手机，他就说他在放空，他在休息。然后呢，我看你的书之后，我就拍，你知道，我就一页拍，我就给他，我就跟他说呢，追剧根本就不是休息。然后呢，他喜欢看，比如说打手游，很多人喜欢打手游嘛。那但他也不是打手游，他看别人打。现在很多人喜欢看别人打牌或是看别人干嘛，这样子就像很多小朋友，像我儿子最近会喜欢在 YouTube 上看人家玩麦块，
就是我不知道那什么东西，你知道吗？谁知道可以跟我讲一下？就是有一些这个就像过去我们看到的这个电玩的这个游戏主，他们会让大家看他们打电玩的破关的过程。那小小朋友现在就喜欢看麦块的，因为麦块他们会建造嘛，什么什么，我也不知道那个东西类似吧？对，我小孩会看。那我老公就说这种不叫追剧，我不动脑。他说我这叫放空。欸，我觉得这个好像有好一点呢。有吗？你真的觉得有吗？比追剧好一点。真的吗？对，因为休息的原则是这个样子，你不要过度动用你的脑力。所以如果打游戏，他自己打，他要去想啊，这个要怎么破关，这个要怎么建造，所以他会用脑力嘛。好，那可是你看别人打，你不用花你的脑力。可是还有另外一个，其实就是我们的情绪，你会不会让你的情绪过度的兴奋或过度的悲伤？比方说我们在追剧的时候，有的时候你追那个剧，那个剧情你非常投入，你看到那个主角被撞，会哭得要死，对，这就是一种心力情绪上的消耗。所以这个不能算休息。对，这个也是比较不好的，因为我们的情绪很大量的起伏，不管是你非常开心或者是非常难过，这其实都会对你的心力有消耗，那这种它也不是一个有恢复性的行为。所以你刚刚提的那个，我刚刚一想，哎，搞不好这一些都比本来的追剧还要再好一点。但是再好一点呢，你如果要说它是不是最好的休息方法，对，也还是不是。因为它毕竟仍然需要动用一定程度的你的那种视觉啊，然后你必须要去 follow 他在讲的东西。而且你知道我这个人有一个很糟糕的习惯，这是我老公一直不能理解的。他说你看剧就看剧，看电影就看电影，你为什么总是要去研究他到底为什么要这样演？然后呢，我会去查，比如说我看了一出剧，我会去查里面所有的演员的背景资料，我想要知道他们以前演过什么剧，然后他们是什么时候红的，因为我觉得他可能在这边演得很好，我连配角都会去查，然后我要去查编剧跟导演。你好认真哦。然后我看完一部电影，我可能会花两个多小时去查所有我可以查得到的跟这部电影相关的资料，不管是影评或是里面的主角导演他们的过去的作品，然后他们在一般的人心目中是什么样子。所以我好累哦。你太认真了吧。对，然后我老公就说，你老公可能电影过了就算了。对，他说这就是一个消遣呢，你为什么要这么认真去讨论这件事情？然后你甚至还想要知道，我说我就是很想知道，我就是一个求知欲极度旺盛的人，可是真的搞得我好累哦。你知道我真的有时候，比如说看到11点多，看完了，然后呢继续查这些资料查到2点多，可是你说查这资料干嘛？对我来说有什么没有什么，但我就是想知道，所以这真的不是一个休息的方式，我觉得。对，所以我们在书里面也有讲一个非常重要的地方，你不能说看剧或者是看书它到底是一个好的休息，关键仍然是在于你做这件事情跟你这个人，你做这件事情会不会动用到脑力跟心力。比方说如果同样你跟你老公在看剧，那你会动用到很多的脑力，可是你老公就看着然后让他过然后就结束，所以他都不想跟我讨论啊。所以他动用的脑力就很少。我都很想跟他讨论，他觉得这有什么好讨论的，你就看完就算了，你干嘛这么累这样。可是有时候讨论很有趣，像我跟我老婆在追剧的时候我们也会讨论说，那个电极贴片贴错了。我就开始帮他纠错，失忆怎么可能会是这样。对，有人说看了一部之后相关的旧剧都会抓出来看一次。对啊，我就是看了《泪之女王》之后，我又看了《三流之路》，我又看了那个什么《我的出走日记》，我好累啊前阵子。好，这个回过头来，所以真的不是只有我这样。对啊，代表刚刚有留言的这些人，你们追剧跟看电影都跟我一样，你们都不是休息。对，太认真。对，如果你把休息时间拿来做这件事情，其实在宇哲老师的定义里面，你真的没有做到好好休息，对不对？那其实书上就有写的说，一开始就写到说，其实很多过度努力的人，就像我这样的人，如果没有真的没有好好休息的话，其实你的工作效能是会降低的。对，那这个大家应该我觉得多少都有感觉，可是真的对于有些工作狂来说，他可能不会警觉到这件事情。那另外还有就是很多的休息为什么会越休息越累，比如说有些人睡了10个小时他还是觉得
很累等等的。那这边就有提到一些你以为其实有在休息但其实没有在休息的一些状态，对不对？比如说像这些，对，滑手机，度假的时候还工作，追剧，报复性熬夜，哇，这你度假的时候不会带电笔电去吗？尽量不要。我跟你讲我跟我老公没有这些年来没有哪一次很难啊出国旅游时候没有带笔电，对，很难。对啊，对，但是真的你带了笔电当然如果我那次都没有把笔电拿出来我就觉得我好棒就是代表玩得很累齁，真的玩得很累没有。但如果你度假的时候你频繁的滑手机，其实你还是等于只是换个地方，对，换地方的工作。 然后还有追剧，我们刚刚讲了它其实是会带来，你说会带来空虚感哦。我觉得一方面你追完之后你就会觉得结束了，那接下来你要干嘛？因为追剧的时候，我们内心会有一种期待，再追一部。你对对对，所以就像我去找前面的，没有错，就是这样。所以它就会让你想要更早找另外一部剧来追啊。那这个其实也是因为你觉得，哎，这个结束了，就好像有点空虚的关系。嗯，还有报复性的熬夜。对，我觉得很多人报复性熬夜很严重哎，那报复性熬夜它的关键其实在于，你觉得一天今天的一天呢，你的时间都是为了别人，好，比方说上班族他可能觉得，哎，我的时间都卖给公司了，或者是其实像我老婆之前也有一段时间会这样，因为她觉得说，对，白天的时候，因为那时候小孩刚出生，所以为了要照顾小孩，整个白天的时间她可能都是在喂奶啊，干嘛，她觉得没有自己的时间，所以这就是我们要讲的，你一天当中你会有需要一点自己的 me time。 那如果你没有这种 me time， 你觉得我全部的时间都是别人的，你晚上你就会觉得说，啊，现在终于是我的时间了，我要保留这段时间，我舍不得睡。对，所以就是说嘛，就是那句话我觉得讲得太好，就是妈熬的不是夜，妈熬的是自由。真的确实是如此齁。所以呢在一开始的时候呢，宇哲老师呢他就为这件事，因为为这个休息这件事情下了好几个定义，其中一个定义我觉得实在太好笑了，就是简而言之，耍废就是一种无效的舒压。就是我觉得我耍废我是在舒压，但其实不是。等一下回来我们来聊聊什么叫做完全休息。直播继续哦，今天礼拜四的男女大不同，我们聊聊如何真正做到好好休息。那今天是哇塞心理学创办人蔡宇哲老师来到现场，再次欢迎宇哲老师。同好，大家好。好，这本书是宇哲老师跟这个嘉学老师、娜娜老师一起合写的哈，这是天下出版。那主要是要告诉大家，可能你对休息有些误解哈。那我们现在常常做的大部分的休息，其实都没有真的做到休息。这些还是跟现在进入三 C 社会有很大关联，对不对？对，因为我们现在你看起来休息的方式非常的多，可是实际上如果你做的时候你没有做到原则的话，那么你休息跟恢复的效果就会不好。例如说我看到有很多新创企业，他们都会宣称我们的办公室拥有吃不完的零食。好，那吃零食它是不是一个休息呢？其实我们听起来好像是嘛，因为吃零食会让你开心。可是呢，过往曾经有一个研究，他发现 有不同的让你微休息的方法。微休息指就是你大概可以空大概三五分钟，然后你去做某一件事情。那吃零食就其中一件嘛，你也可以去喝喝水，你也可以看一篇心灵鸡汤的短文，你也可以去看个窗外等等的。可是呢，在那一个研究里面就发现，吃零食是没有所谓的恢复效果的。那个时候我看了也觉得很惊讶，我说没有啊，吃零食不是很棒吗？后来我稍微看了一下，其实研究者认为，如果你在吃零食的时候你是边吃零食边继续工作，那么它就不会有休息的效果，它就单纯是在吃东西而已。所以你如果想要用吃零食来帮助你有恢复效果的话，你就必须要很放松的在那边吃零食，你不能想着工作，或者是不能想着会让你觉得担忧的事情。所以这个就是我们常常在讲，你如果在休息的时候你是不是已经暂停了那一件让你觉得担心压力烦躁的事情。如果你还继续放着，那这个休息就会不好，所以你一定要先放下。所以这里面提出了一个理论叫做完全休息的理论。完全休息指的就是白天的刚刚老师说的微休息，现在很多东西就微什么微什么一点点
白天的微休息还有休息休息，好，白天的休息再加上夜晚的睡眠，好，所以这三种怎么去分配呢？对，这个其实很有趣，我想要先跟大家分享一下，为什么你要特地加白天的休息呢？我们为什么不能白天拼命工作，那努力工作完等到晚上的时候好好休息就好？这个其中的一个原因是，如果你白天这样子一直不断的转动，一直不断的转动，我们的身体跟大脑它会形成一种我的主人很上进，我要拼命的加班，拼命的工作，这样子的惯性。我有的时候会用电脑来比喻，因为我们电脑可以超频嘛，就是你让那个 CPU 就超过它的负荷一点点工作，那这样子短时间内它会高效能，可是呢你如果一直持续下去的话，它会过热，过热之后它可能就会当掉，那它对整个系统就会不好。好，那我们刚刚讲的，如果你白天一直持续的努力而没有中间这个休息的话，就很像是你超频然后超到整个过热一样。好，因此你如果想要晚上好好的睡，你就必须要白天适度的让你的身体跟大脑有放松下来。那简单的讲就是你白天要有中断，要有休息。好，那休息到底什么样才叫做休息呢？当然最好的就是你至少要有一次20到30分钟的，哦，所以这我们定义就是一般的休息啦，像是小睡，哦，其实对午觉其实是非常好的一个中断你的上午跟下午这种让你烦躁的思绪这种方法，或者是你也可以去散步走一走，那或者是你也可以跑步，那30分钟跑一跑。所以你的那个20-30分钟的休息，不见得是要睡觉，对，不一定要睡觉，去散步、跑步，对。中午时间在外面公园跑一跑走一走这也算，对，关键就是你要离开你的工作，你不要再做那些让你花费心力跟脑力的事，这个就是休息的核心的原则。好，那讲到这个休息，其实很多人会说，可是我连20分钟都找不到，我实在是太忙了。所以现在呢，其实组织心理学家他们才会发展出像刚刚同文你讲的啊，什么都要围，他们想要知道5分钟到3分钟的休息会不会效果。对对，结果呢他们就做了一些测试，他们好像可以耶，因为第一个很多人会担心说，哇，我做得正起劲，你叫我中断3分钟，这样子会不会让我这个专注，让我这个很起劲的状态不见了，很多人一定会这样担心。所以那一个研究呢就测试会不会中断那一些很专注的情况，结果呢发现其实不会，而且它会让那一些本来不专心的人，你休息过了以后他的专注度会提高。哦，所以它不止，如果 你本来很专注的话，你不会因为这三五分钟就整个专注整个跑掉。你写书的时候有办法这样吗？欸，我可以，欸，我不行，欸，真的吗？你停下来我就 我跟你讲，你接不回去，接不回去，哦，所以你知道我那本书啊，你是持续我大概真正 的我就是一个多月就写完了。哇，我就没有停，我就是一天8小时、10小时这样写，我没有办法停下来。哇，真的，你灵感爆发啊！不，因为停下来就你就会去处理一些杂事啊，我知道了，因为我停下来，我就会没有办法再回来。OK， 就是我可能去处理一些杂事，我就那个，所以我觉得，但是如果一般的工作，我认为应该你讲那个微休息是有比较合适的3到5分钟，对。做哪些事呢？什么事呢？微休息，像我们刚刚讲的，如果你是比如说我最常做的就是从我的桌子起来，然后走到厨房去倒个水，然后在那边好好的喝一杯水，其实这个就可以了。但是重点是你喝水的时候不要再想刚刚到底有多少的压力，到底有多少的工作。我们喝水的时候可能脑子里面还在想我离开之前，我离开我的座位之前我在处理的事情，对，这很难不想吧。所以这个才会变成是休息，其实你会需要去练习，因为我们现在的很多所谓的没有那么有恢复感的休息会来自于你的直觉嘛，就像你刚刚讲的，那你在想的事情你在休息的时候你会继续想啊，那继续想，如果你想的太多，那你就不会有那种休息跟恢复的效果，这也是我们会需要练习的地方。对，所以在书上面就有简单列了几个，就是因为每个人要去试找一下自己3分钟到5分钟的微休息哪一种对你来说能够最重要，但
其实书里面还有写到一个，我觉得这个是非常重要，就是正念。因为现在大家都在讲正念，我们要再一次的去厘清，还是有很多人认为正念是指正向思考，不是哦。正念其实就是专注在当下啦，就你如果正念呼吸，就是你专注在当下你的呼吸；正念吃饭也可以啊，就是你专注在当下你的吃饭，对，不去想别的事情。所以其实我觉得如果没有办法。我觉得如果没有办法正念，就是说比如说我离开我的位置，我要去喝一杯水，但我还是脑中想着刚刚我在处理的事情，我觉得最好的拉回来的方法其实是正念呼吸。就是我开始，我有意识好，我运用这三分钟，我好好的深呼吸。好，这个呼吸本来就是现在的，对，很重要。你上次有给我另外一本书，日本的，他有讲到呼吸跟睡眠的一些，就是他们的一些方法。对，我觉得那个也很棒。我就是短短休息，如果能够专注在自己的呼吸上，其实脑中好像可以暂时不去想其他的事情，对不对？对，其实所有的核心都是一样的，就是当下。你的注意力不要想着那些工作上的事。其实啊，大家可以想象一下，如果你有那种负向的思绪、负向的感觉，其实负向的感觉要么在过去，要么在未来。比方说你生气，比方说你难过，你生气跟难过，你一定想着，哎，曾经有一个人惹我生气，曾经发生什么事情让我很难过，这在过去嘛。那另外呢，焦虑，你担心什么事情做不好，那这个就是你在想象的还没有发生的未来。所以当你的注意力会停留在过去或未来的时候，你就会有这种负向的感受。因此正念这种方法，当你的注意力拉回当下，你当下你去感受你的呼吸，你就不会去被那些过去或未来的那种负向的思绪所干扰。那老师在书上呢就有告诉大家，这个休息、微休息跟睡眠，你每天可以怎么去抓哈？比如说白天每一次的微休息 ，maybe 3到5分钟，或是5到10分钟哈。有10分钟，我觉得可能真的做不到，太久了，3到5分钟。然后休息就是一段比较长的休息，可能20到30分钟。那另外晚上睡眠要睡满7到9小时，这个是成人也需要这么多的睡眠，这不可能，我不知道。有没有10年没睡这么多了？好，所以这个是所谓的完全休息哈。那但是里面其实也提到一个很重要的概念，就是你要把这件事情固定下来。对，因为你必须要习惯这件事。像刚刚我们讲的，如果你白天一直不断的努力的话，你身体会形成一个惯性啊。那这个惯性，白天的惯性就会影响到晚上的睡觉。所以常常做这件事情，变成习惯这件事情，你的身体会自动去执行。自动执行它就有好跟有坏嘛。我们刚刚讲让我们过度努力它就是坏的。那如果你可以把这一些休息的时间你先按下来，你持续一段时间的话，它就会变成是你的习惯，你的身体就知道，什么时候我要稍微暂停一下。像现在我的孩子在上课嘛，在学校上课，他们就非常习惯大概40-50分钟他就要中断，要休息一下。就是现在课堂安排也是这样子，对，因为他们知道那个节奏。而现在国小他们也确实注意力没有办法集中那么久，所以你用这种方法让他注意力专注，然后接下来有一段时间回来，然后接下来在下一节课，这个其实对他们的学习反而是比较好的。也有研究发现，在中间下课的时候，他们出去外面走一走，会比他们待在椅子上还要更有专注力，对下一节课而言呢。好，那再来我们就要来讲到刚刚讲了微休息，讲了休息，那我们就要到进入到这个老师的专业，就是最专业部分睡眠。那很好笑，就是在书里面其实一开始老师也写了，就是他小时候跟睡眠其实也有一些小故事，比如他以前很不爱睡午觉哦，所以很好玩，就是以前小时候最不爱睡午觉的人哦，居然长大之后变成睡眠专家。对，常常见的5大睡眠迷思是什么？对，好多哦。我们如果现在开始列，我大概可以列10几个。其实第一个我们最常讲的就是牛奶可不可以帮助睡眠。那很多人会直觉说，很多人专家都说牛奶可以帮助睡眠啊，所以会有说，好，那今天晚上如果睡不好的话，那我来喝一杯牛奶吧。好，可是牛奶到底要喝多少才可以帮助你睡眠呢？如果我们说睡不着，你现在喝一杯牛奶你就会好睡的话，理论上你要知道你喝的剂量必须要多少嘛。
可是这个我实际真的去算过，我就去推估说到底多少的色氨酸会帮助睡眠，结果发现如果根据研究上的剂量的话，你要喝大概16到20公升的牛奶，那你听就知道不可能嘛。所以关于牛奶跟睡眠这个知识被误解的地方是，其实它讲的是你平常常喝牛奶，你平常常喝牛奶常吃乳制品，那整体来讲长期下来对你的睡眠会有正面的效果，它不是说你今天晚上睡不着你就喝一杯牛奶帮助你睡觉，这在生理学上在药理学上是不成立的一个方法啦。所以我们如果用这种观点来看，你其实就会知道现代人很多对睡眠的帮助睡眠的方法都是有问题的。那另外一个更严重，其实喝酒啊，好多人会用喝酒来帮助他睡觉。其实另外一个迷思也是跟午睡有关，因为其实很多人觉得如果你有午睡的习惯会影响到你晚上的睡眠，对，但其实你在睡眠有写经过研究，其实它是对于晚上睡眠品质是有帮助的。对，这个关键其实在于你睡多长以及你什么时候睡。哦，对，有人午睡睡2小时可能就不太好。 对， 对， 不对，那个就不好。所以我们一般都是推荐成年人，你午睡大概只要睡20到30分钟就好。这其实很有趣哦，有另外一个迷思，就是有些人会说，好，我们这边先休息一下，待会再继续聊。好，男女大不同，来聊聊好好休息啊。今天是哇塞心理学的创办人蔡宇哲老师在现场。刚我们提到了就是一些睡眠的迷思，那其中也包括了午睡会影响到晚上的睡眠，那我们刚刚讲到一半，我们可以继续。对，会影响晚上的睡眠，第一个就是你不能太晚睡啦。如果你午睡是在那种下午4、5点才睡，那你离晚上的睡眠就太近了嘛，所以你这个时候睡对晚上你就会比较不好，因为你会变得比较 不容易入睡。第二个呢，就是你睡多长，如果你在中午比如说1点的时候你睡了2个小时，睡到3点，那这样子它也会比较容易会影响到晚上的睡眠。那一般来讲我们成年人会建议只睡15到20分钟就好，因为研究发现你睡15分钟、20分钟跟睡1个小时不会有太大的差异。好，那午睡大家要养成一个正确的观念，它不是用来帮你补眠用的。因为很多人就觉得说我午睡要补眠，但不是，午睡它其实是帮助你下午有足够的精神把你的工作做完，你真正的补眠应该要等到晚上去补，这比较好，这对大部分的一般人是这样啦。不过我要提醒一下，我们刚刚有聊到高龄者，对，就是有一些长辈，有一些高龄者，他因为晚上的睡眠没有办法持续太长，我们也常常看到有很多的长辈他晚上可能睡4个小时、5个小时就醒来，我妈就这样啊。对，那这一种我们反而会鼓励他在白天的时候可以补眠，补个大概1、2个小时，但是也不要太晚，就是在中午的时候他可以睡个一次，然后睡个1、2个小时，这样子他整天的睡眠时数至少可以达到6、7个小时。好，所以老人家，我记得像我妈每次都很焦虑，我妈对于她睡眠这件事情非常的焦虑，她觉得因为她都要吃安眠药嘛，那我觉得其实也没有关系，就是医生开给你适度的量的安眠药，在你都已经快要80岁的状况，你真的有睡眠障碍的时候，我觉得你吃是 OK 的。可她就觉得她吃安眠药都还只能睡3、4个小时，就是然后可能3点多、4点就醒来了，3点多就起来了，半夜，然后就睡不着了，那他就觉得他睡的实在太少了，可是他白天可能下午可以睡1到2个小时。那我就觉得这个加起来，因为他曾经跟医生抱怨过这件事情，那医生就说你这个年龄晚上能睡4个小时够了啦。差不多，对，你把白天睡觉时间算进去就够了啦，就叫他不要这么焦虑。但是大家可能还是会觉得说哇只睡4小时，所以他每次跟我抱怨的时候我都会说我也睡4小时啊。我白天还没睡呢，你这个没有算睡很少吧。好了，当然不好啦，因为老师有说要睡7到9小时是比较好的。那很重要的一个就是说我们怎么去抓，其实书上还有一个我觉得很棒的是讲到你怎么去抓一天当中你的一些黄金时刻，这些黄金时刻有不一样的功能吧？对对对，这个我们可以讲一下吗？其实一般如果你要比较客制化的话，我们通常会建议就是你要自己记录一下，比方说你起床，你假设像我起床，那吃早餐大概7点嘛，
那我八点的时候记录一下说，我现在我的专注度，我的情绪大概怎么样？九点的时候记录一下，十点的时候记录一下。那你这样子白天这样记录个三天，其实你会知道你一天当中早上、中午、晚上，或者是你每隔两三个小时，你的专注度的变化是什么样？那原则上，这大部分如果你是这种白天起来工作的人，通常早上的时候你是比较适合做那一些你需要专注、需要思考、需要一个人做的事。比方说以我来讲，我早上就会花比较多的时间在像是阅读，然后写稿，这种就比较适合早上做。那下午呢？下午其实比较适合做那一些跟其他人有互动的工作，因为呢下午会想睡觉，以我来讲啦，因为你早上你工作一段时间以后，其实你还是会累积一些让你觉得有疲惫的感受，特别是脑力工作者，所以下午的时候你就可以透过像是开会啦，跟别人讨论，脑力激荡，像这种方法，你一来可以维持你的这种精神，那二来呢，你也可以就是跟别人互动，我觉得这种安排对你的一天相对来讲是比较容易去掌握你最佳时刻啦。不过话说回来，这其实也要看每个人的工作形态了。对啊，我刚刚也在想，然后我就在想说，好，那因为刚刚前面讲到说这个早上的时候比较专注，所以我就说，我就想，难怪公司都很喜欢把会放在早上，因为就觉得大家这个时间就是精神饱满，可以来开会。但你又说下午其实有点想睡觉，所以也适合开会。难怪有公司一整天都在开会，我就觉得很多公司都很爱开会哦。以前我曾经有一个主管哦，我觉得他真的是非常的睿智。他说，任何一个会议只要超过30分钟以上，就是一个无效的会议。哇，30分钟，他这么严格，我们以前都说一个小时。因为他说30分钟以上大家就恍神了。所以他都会很快的，好，就像一二三四，好，你要讲什么要讲什么，好，30分钟以内一定要结束，这样。他以前是这样讲，但后来他也发现其实蛮难做到，因为真的就讨论不完。不过确实会议开到，我曾经开过那种2个多小时的会，我真的不知道到后面在开什么，真的大家会恍神哦。所以这也跟这个专注度有关。所以你看什么东西，我们其实都可以用时间，适合的时间。长度来做一些，让它更有效率的事的规划了哈。那好，接下来我们就要来讲这个333休息法。这个呢是老师在书中有跟大家说，你要怎么去平衡你的工作跟生活。我觉得这本书，我跟大家讲，这本书要给谁看哦？这本书其实就是给我们这种人看，太努力的人。对，因为啊，越努力的人。越不懂得休息，对，或者是你书上写很多都是我的感觉，就是大家都说，你要放松一点，或是你应该要出去，可是我觉得我还好啊，我没有，我不需要，我觉得我没有很累啊。但这个东西都是日积月累，日积月累，对对，所以所以为什么讲平衡工作与生活，这真的是我们要听的。那什么是333休息法呢？对，333休息法一刚开始，其实是我的一个朋友跟我讲的，我觉得这是非常有道理。他讲的就是我们在一天当中，你可不可以帮你自己安排30分钟的休息，就像我们刚刚讲的那种一天的休息一样。可是呢，接下来的2个3、就是一个礼拜，刚开始一天有30分钟嘛，接下来一个礼拜你可不可以安排3个小时的休闲，像是我们周末去看电影啊，逛展览啊，听演讲啊，去健身房啊等等的，这其实都是非常好的休闲。所以一个礼拜3个小时，那一季就3个月，你3个月可不可以帮你自己安排一个小旅行，比如说一整天的，或是2天1夜，那最好呢就是离开你工作的县市，越远越好，要离开你工作的场合啦。因为人其实很有趣哦。童文，你觉得出国的时候你是不是比较有度假的感觉？你会觉得跟你工作的情境就会截然不同，有啊，一定会，对不对？对啊，所以你让你的身体跟大脑都离开你工作的那个情境，那这样子你就比较容易会回到我们所说要比较放松、比较休息的状态。所以333指的是一天30分钟的休息，一个礼拜3个小时的休闲，跟一季就3个月，你帮你自己安排一个小旅行，这样子你就会发现你的生活有大中小，
好，这样子有动跟静之间的平衡，好，我觉得这样子是一个蛮好的原则，可以让我自己去依循的。你里面其实提到一个是非常多努力工作的人会出现的一个状况，叫做假性休息。对，那一旦假性休息一直持续，长期的持续下去，你的大脑呢就会走向报废的路上、哦、大概是这个意思。那我们来聊一下这个部分。其实假性休息它背后就会联动到的，其实就是我们刚刚谈的睡眠嘛。因为如果你是持续的这样子 一直工作的状态，那你晚上的睡眠其实你很有可能会越来越不好。为什么会越来越不好？就是你的大脑已经渐渐的就是不懂得放松，它会一直持续的在这种紧绷的状态。可是其实很有趣哦，人不见得在一刚开始的时候就会发现自己睡得不好，通常要等到就是已经严重到一定的程度的时候，他才会发现，原来我睡眠这么差。比方说有一些人他一直等到他可能四五十岁了，会发现，为什么我现在越来越多梦，就是很常做梦。好，那做梦是因为白天有做很多工作吗？也有关系。可是实际上做梦在对大脑而言，你可以把它看成是你在睡觉的时候你的大脑没有好好的休息，它持续的在工作，所以你会在晚上的时候会记得很多的梦境。好，所以结论它的大概的概念就是，如果你白天持续的这样子过度的努力的话，晚上你的大脑就没有好好的休息，那这样子日积月累下来，它就会出现那一种睡觉没有办法达到真正效果的那种现象，就是多梦，或者是难以入睡，或者是早醒，或者是中断，这些都有可能会出现。那你里面有提到脑力耗尽、心力耗尽可能会需要付出的代价，对，这大概会是怎么样？脑力呢，其实在前几年啊，他才刚 发表了，有一个研究者发表一个研究，他说脑力其实是真的你的大脑有在累积一些垃圾，而这些垃圾呢累积越多的话，你的前额叶、因为掌管你工作的就是前额叶嘛，你的前额叶就会不想努力了，你就会觉得这件事情就算了，就不要做，就会开始怠惰想要休息。好，那想要休息的情况底下，如果你不给他休息，你没有让他把大脑这些垃圾清掉的话，那这个垃圾持续的累积，最终它其实是有可能会让你的大脑健康变不好的。那我们很多人都听过的阿兹海默症，阿兹海默症它的其中一种成因就是你的大脑当中这个贝塔淀粉蛋白，就是一种算是大脑在运作本来会产生的一种代谢物，那这个代谢物没有清光，没有清干净的话，那等到年纪大了以后，它就容易会出现这种失智症、阿兹海默症。换句话说，我们如果结论跳得快一点，你过度使用脑力而没有好好的休息，没有适当的睡眠的话，那么你的大脑垃圾累积太多，垃圾累积太多就容易会让你的大脑健康程度变得不好。失智因为它就是脑的问题嘛。对，你是脑科学专家所以这个东西应该也在你们研究的范围里面，对不对？我要问一下，现在真的比以前多很多吗？那现在比以前多很多的，你们认为最可能的原因是什么呢？其实这个问题我们通常会从工位的角度跟比较生理的角度去看、因为你如果从工位的角度来看，因为我们每一个人的那种怎么讲，你的寿命比较长，那大家比较容易发现、因为大家一直呼吁嘛，说你要提早筛检，那提早检查，所以你发现了当然就跟肺腺癌对的发生率现在越来越高，也是有这个一点点关系。因为有呼吁，有效果啊。可是呢，后面其实也有一些睡眠学者，他们会说，因为现在人的睡眠看起来是越来越短，跟越来越不好的，所以他们其实也推估它后面所造成的这些影响，包含大脑健康的影响，包含忧郁，包含压力等等的，这些也都会因为你睡眠不好，然后延续到你白天的这一些生理跟心理的功能。我都一直讲就是说你跟我讲说，哎呀，你都不睡觉，你这样子会太累你这样身体整个会状况会出现一些状况，我都没有办法，就是真的很感受不到啦。但你跟我说它会增加你失智的风险，我就觉得很可怕。会怕对不对？我看到这个研究我也超怕。就是
大家现在太可怕了，太怕失智。嗯，好，除了脑力之外，还有个心力。心力跟脑力有什么不一样？心力我们如果用比较简单的比喻，就是你的情绪有没有让你很大的起伏。哦，比方说你想骂小孩，可是不行啊，我们要爱的教养，可是你这样子你好像又忍住嘛，对不对？你真的有个怒气，你没有办法发挥出来，这个其实对我们人的这种调节仍然是不好的。所以你如果真的有小孩，或者是有谁让你很生气的话，记得要有一个方法去抒发一下。我以为你的理论是，所以你如果真的有个小孩，你就骂出来吧，你不要忍了。我本来还打算要接，我最近都没在忍。没有，有的时候生活当中有困难呐、啊，小孩，有些人可能会觉得说，哎，小孩毕竟是自己人。可是如果你是服务业呢，你遇到奥客，你可以跟他拍桌子吗？哎，也不是不行啊。但是如果我们真的有那种比较职业道德啊，就算客人可能很不好的态度，你还是要好好对待他嘛，对不对？所以这一种也是我们现代人常常会遇到的。你白天会有很多这种情绪劳动，情绪劳动的概念就是你不能表达出你真正的感受。哦，像是那个奥客凶你，你本来想要骂他，但是你还是要跟他微笑，这个就是一种情绪劳动。那情绪劳动多了以后呢，其实你身体也会产生那种耗竭感。有一个研究很有趣哦，他说你白天情绪劳动很多的话，你知道下班的时候他会想干嘛？第一个喝酒，第二个吃高热量食物。这个就是我们身体产生一种耗竭感，所以你会用生理的方法来补充。可是你就可以想象嘛，你长期下来用这种生理的方法补充，造成的是什么？肥胖问题。那国外他们也有一些，因为好像美国他们比较容易用喝酒的方法来解决。日本韩国也是吧，他们就酗酒。你看那个日剧跟韩剧里面没有人下班直接回家的，每个上班族下班之后都在喝酒，是怎么回事？我们都觉得他们到底喝酒都喝不醉的吗？对啊，不过这也跟台湾人的那种酒精代谢的基因有关系啦。我们台湾人大部分会缺少了一个代谢酒精的基因，所以我们代谢的情况比较不好。所以我常常会猜，哎，那可能韩国人代谢的基因比较好吧。对啊，我觉得好夸张哦。像我刚说我看那个什么《我的出走日记》，每一集都有下班坐在那里喝酒，每一集，对不对？有看的人就知道，没有一集没有，而且一集还出现可能五六次。哇，我就想说到底大家压力有多大。可是你刚刚讲的确实哦，就是当我那几天就连续有几天真的觉得很累，那个累不是，而且我觉得那个累不是身体上的劳累，是我心里觉得好累。对，我回家就会开啤酒来喝，真的会。我大概不会吃高热量，但喝啤酒的时候你就会想说买个盐酥鸡，对吗？好，所以这是不行的，偶尔可能还可以，你不能把它搞成常态。所以等一下回来我们要来聊的，包括那我们的心力跟脑力，如果要回复的话，怎么样是有效率的回复？有几个原则，三个原则我们可以掌握。另外还有就是日常的生活，我们可以怎么样来让我们保持一个心力跟脑力比较好的状态？那当然，如果还有时间的话，我们就来看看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大家现在如果有跟睡眠相关的问题、休息方面相关问题，可以在 YouTube 上留言哦。今天礼拜四哦，我们很开心邀请到哇塞心理学的创办人蔡宇哲老师，带来他跟蔡嘉璇老师一起合著的这本好好休息，心不累，身体不疲惫，大脑不报废的好眠人生实践法。刚我们说到了心力跟脑力，每天我们都不断的在耗损，所以要想办法让它恢复。那我们日常生活其实可以怎么样有效率的？可能很简单，我看你其实写的东西都很简单，对啊，但它是有效的，可以恢复你的心力跟脑力，对不对？对，我第一个最常推荐的，我也要在这边再讲一次，就是运动。其实运动对我们这一种不平常很少体力劳动的人啊，它其实真的是一个很好的方法。为什么呢？因为第一个，你要有效的休息的关键在于，你必须要把你的注意力抽离你的工作跟你烦躁的事情嘛。可是你跑步的时候，因为你太痛苦了，所以你的注意力自然而然会抽离出来，会你会专注在你自己的动作上。像我现在去上教练课的时候，因为家叫你做很多动作嘛，那因为那个动作你要重训的时候，你会不知不觉的你要去专注去感受你的动作到底有没有做对，所以你在运动的时候你就不会想到那一些让你觉得烦心的事情。而且你运动的时候你不太会有要动脑的时候，
哦，反正教练叫你做什么就做什么。不是，那时候根本脑中一片空白。我在被教练操的时候，我只有想要骂他的冲动，脑中没有别的事情。然后教练为了要让你分散你对于这个痛苦的注意力，他都会跟你聊天，然后我就会说：“你不要跟我讲话。”真的，运动的时候真的是没有办法思考事情。欸，我跟你讲，你下次这样做的时候啊，你融入正念去看看，我觉得那个感觉不一样。我现在都会很专注的要去把我每一个动作，然后尽量的把它做到最好。因为一刚开始教练跟我说，你感受一下你背部的肌肉，我说背部的肌肉然后再动，你要叫我怎么感受？对，我最讨厌哦，你感受一下。我也很痛苦，我每次在听你没有做正念冥想啊，对对对对对对，那些我每次在听冥想的时候，好，你现在专注在你的呼吸，呼吸我可以专注，好，然后现在呢，你把你的这个思绪转移到哪里啊？对，现在在你的胸口，在你的肚脐，从这个，或者是从你的脚底移到小腿，对，移到大腿，我想说到底是怎么移，到底要怎么移啊？他就到底在哪里，就很难把它一个具象化啊。对，但是我跟你讲哦，这也是为什么我们书里面要讲各种休息方法的原因，因为每一个人比较擅长的不一样，像你就很容易用正念呼吸的方法，可是很多人会没有办法哦，我要怎么感受我的呼吸？他可能正念呼吸比较不好做，可是他刚刚我们讲的那种身体扫描，他比较好做。所以我们很难说哪一种最好，我们通常都会说好，我们一二三四五，那你可以去试试看哪一种你做起来会比较容易一点。对啊，像我也很认真的想要学习蔡碧明老师的那个穴道导引啊，他那个就是你现在感觉到你的气来到你的喉咙，这个更难吧，现在往下到你的胸口，到你的肚脐，好，现在这个气在你的腹部，然后再往后绕一圈到哪里？我想说气到底在哪里？都没有感受，我实在是太努顿了，只能这样讲。好，所以运动很棒啊，运动是一个，再来呢？第二个呢，我想要跟大家讲一些你做过，但是其实你没有想象到那是休息的。有一个研究是做你看那一些看过的剧，你喜欢，然后但是已经看过很熟的剧。好，那这种看过的剧呢，它就符合我们刚刚讲的，因为不用动脑力嘛，因为你看过了。对，反正你就看它在那边一直跑，一直跑。然后呢，你在看剧的时候，你可以抽离你的思绪，你会随着电影在那边演嘛。比方说，你就看那个第四台啊、周星驰啊，或者是什么你看过的剧，你就随着剧情在那边演。那他发现呢，你追剧的时候，看这种看过的跟看新的，对于看完之后这一些人自己的专注度跟那种精力的程度会有明显的不一样。哦，真的哦？对，哦，看重复的才可以哦。哦，你没有看过的不行。不要去看新的。对，新的就会花脑力。就像刚刚你说你老公会去看别人的那个打比赛的实况。 对，如果他在看的时候他不会花脑力的话，我觉得他也是一种可以让他放空跟休息的方法。但是如果他看的时候他会跟着他思考说，哎，不对不对，接下来他要怎么做，他会跟着去想。哦，他看 NBA 的时候就很激动。对啊，那就不是休息。对，那就不会是一个很好的休息。嗯，哦，所以这个其实是一个蛮有趣，大家可能日常生活中有做过，但是你不知道它可以变成是一种休息的方法。嗯，我自己还有一种方法，就是我睡不着的时候我会看看过的小说，也是一样的概念啦。对，你一定要看过。欸，因为睡不着的时候，大家有没有发现你睡不着，你脑海当中很容易会有负向的想法，你会想到一些很讨厌的东西，比方说，哎，糟糕糟糕，12点多了我还睡不着，这样子我明天会不会起不来，我明天工作会不会很不好。那这种负向的想法你没有办法停掉，因为我们的人的大脑你没有办法拒绝叫他不要想，所以你的方法是你就找一个东西让你的注意力放在上面，这样子你的大脑才不会想到那些负向的思绪。好，那注意力要停留在哪里？好，哦，像刚刚讲的就是这一节不用花脑力不用花心力，哦，看过的小说，哦，这是我最常用的一个方法。嗯，那最后一个呢，我觉得是最简单的方法，我们刚刚也建议啊，30分钟的时间你可以去外面散步。嗯，其实研究发现你如果可以看到那一些大自然的环境，哦，比方说你在公园或者在草地的话，其实环境就会让你自然而然比较可以脱离你
工作那些负向的思绪、嗯、会让你的情绪，会让你的大脑那一些我们称它为负向的厨师哦，厨师指的就是你会想那些让你烦躁的事情、嗯、那种大脑厨师盆的厨师吗？你说厨师吗、欸、Rumination 厨师反厨的意思我知道，就是、欸、哦厨师、欸、反厨，还有想到哈利波特厨师盆，它是反厨你的思考，它的概念是这样、哦嗯、对啊，所以、嗯你因为我们现在大部分很多地方你的家里附近或办公室的附近都会有一些大大小小的公园、嗯欸、所以你在那一些有绿意的地方走一走，然后那尽量的不要再想工作上的事，它其实也可以是很好的一个休息跟放松、嗯、这里面其实还有写到一个纯真笑容的疗愈力、嗯哦、那、里面就讲到哎，去看小孩小时候的照片啊影片啊，对对对对对，就觉得很好笑啊，这个其实也是一种休息，对啊，对，让情绪来休息，尤其他真的会对你的心力，尤其是当你就是被小孩快要气死的时候，你就只能够靠着这些回不去的照片跟影片来告诉自己，哇，我们曾经有这么美好的存在。欸、可是 你一定有经验，你开始看的时候啊，你会沉浸在小孩曾经很可爱的时候、嗯、你就不会再想那些让你烦躁的事情嘛，对不对？ 对，所以它也是一个让你的注意力拉回来、嗯、而且你沉浸在上面的时候，你的心情是稍微正向、嗯、而且疗愈的。哎、嗯欸，我觉得我们的广播也有这样的效果啦、哦、有没有？大家每天早上其实很多人都不是坐在那里正襟危坐的听我们的广播，没有人这样的嘛，大家就可能是在就比如说开车的路上啊，然后听嘛，然后或者是在做家事的时候听，那也有很多人就是现在这么多全部都薪水小偷啊，就是哎、欸、然后哎、欸听到我们这种笑，反正我一个早上两个小时，我不知道笑几遍，对不对？大家也就听得都很开心，这也是一种，就是它可能不会让你需要花很多脑力去思考、嗯、可是呢其实这也是一种恢复心力的方法啦，哈，所以这个我们也在做这样的事情。那这边好多人有问题，我看我最后留剩三分钟来看看有一些问题，请蔡宇哲老师来帮大家解惑一下。比如说这个蛮多人会这样子的，甚至很多孩子在考生学生都常会讲，他讲吃完晚餐之后九点多就不小心睡着了、哦、到十二点，然后呢起来之后可能很多孩子就会十二点起来读书，读到三四点，对，那这个人可能不见得是起来读书，他就十二点但他就睡不着，然后到三四点才会再睡着，长期都这样会不好吗？对，这样会不好、嗯、因为他没有在比较合适的时间睡觉、嗯、因为人的睡觉你要达到最佳的效能，就是你的睡眠的品质要最好的话、嗯、你必须要在正规律的时间睡啦，而且最好我们都会推荐你可以连续睡至少六到八小时那么长、嗯、那像刚刚讲的这个，他大概吃完饭他可能就会睡个两三个小时、嗯、可他睡了这两三个小时他晚上就会睡不着了，这种我们一律推荐吃完饭的时候他不能坐下来，他必须要去做他必须要做一些让他可以稍微有精神的事。其实为什么吃完饭会容易让人想睡呢？它有两个因素、嗯、第一个因素是晚上的时候，其实我们的大脑已经累积了一些我们说的睡眠债务，它本来就会让你比较容易想睡。第二个就是吃完饭，因为你吃完饭我们身体我们的大脑会分泌一种我们称它为食欲素，那这样子的一个激素它其实会促进睡眠，就吃饱这件事情就想睡，它会让你小睡、嗯、hey, 所以你一定要度过你刚吃饱、哦、比如说我七点钟吃完饭最危险的时刻、嗯、大概就是七点半到八点这个时候、嗯嗯、hey, 所以我以前也会这样啊，那后来我会拿这一段时间来跟我的小孩，然后比如说跟他聊天啊、嗯、然后一起看绘本啊，或者是跟他一起玩游戏，用这一段时间来度过我最想睡觉的时候。哦，所以这个东西大家可以这个、嗯、不，可是我以前读书的时候我也都是比如说我会小睡几个小时，对，然后到十一二点十二点或者甚至是什么三点再起来，那是你有目的性要起来读书啊。哦，那跟这个不一样，对不对？但其实要看，如果你真的有目的性、嗯、你想要先睡一下、嗯、那你下面想要有长段甚至熬夜的话、嗯、那么你短期这么做其实我觉得是可以的。刚刚、嗯、这一位说这个吃完晚餐之后九点多就不小心睡着到十二点，然后就睡不着到三四点才睡着的朋友，哎、欸，你会不会觉得你很像老人？你会觉得当你出现这种阵头之后就觉得天哪，我是不是老了？
如果是我会啦。好，所以给你的建议就是不要坐着哦，然后呢起来走一走，真的就差不多九点十点就去睡。但他的重点可能就会说，为什么他会中断？他为什么十二点会醒来？因为你前面已经先睡掉一点了，那而且你在吃完饭的时候，其实那个不是你生理时钟哦，了解，因为那是你吃饱才让你想睡，所以你要想办法去避开可以坐着跟可以躺着的状态。还有人问说，晚上睡觉真的做很多梦，可是这样是不是代表我根本就没有办法休息？一般来讲，如果你觉得你多梦的话，多半就是你的大脑没有真正的在放松的状态。对，所以我们都多半会推荐你白天，要么你需要有比较多的活动量，因为运动其实是现在发现最好的一种促进你睡眠品质的方法了。所以推荐你可以用运动的方法，或者刚刚同文跟我们都有提到的正念的练习。其实正念的练习也可以让你的大脑比较放松下来。那透过你白天做运动或者是正念的练习，可以让你晚上你的大脑比较冷静。那你的大脑比较冷静下来呢，你就比较不会有刚刚所说的那种多梦的那种现象。还有如果半夜醒来到底要怎么样再睡着啦？这个好难。我前一阵子睡不好也是因为这个原因。你半夜会醒来？我任何的那种失眠的问题我都遇过，但现在不会啦，因为有一阵子我半夜也是会很容易醒来。半夜容易醒来，我要推荐大家大概几个原则。第一个原则是，如果你醒来真的已经睡不着了，那大概躺床20分钟睡不着，你不要再继续躺着。因为很多人会学着说，我躺着我就应该就睡着啦，可是大部分的情况是你躺着你会越来越焦虑，你会开始想那些不好的事。所以第一个，你如果真的躺了20分钟睡不着的话，你要离开床铺。那离开床铺要干嘛呢？国际的就所有全世界的睡眠专家，他标准答案是，你离开床铺，在旁边的椅子上，你要做一些放松的事情，等到我睡意再回去睡，这是国际专家的答案。但是我自己做过，我知道这很难，因为你觉得啊，我就睡不着啊，我起来要在那边干嘛？所以我大部分的方法就是，第一个我会起来然后走到洗手间去洗个手啊，如果有需要就顺便尿一下，然后再回来继续睡。那这个的关键就在于你不要继续躺在那边焦虑。因为你继续躺在那边焦虑，其实你不会变得想睡。那你起来离开床铺，就有一点像是你告诉你的身体跟大脑有点 reset， 就我再重新，我要重新躺床恢复到那种放松的状态。好，所以第一个就是去洗个手回来。而第二个呢，我有的时候洗个手回来还是没有办法，那我就会采取第二个方法，就是我倒过来睡，就我本来头是朝着床头，那变成朝着床尾睡。换一个方向吗？对，这个不是风水的问题。这个其实是它也是让你的身体跟大脑就是有 reset 的感觉。懂。对，因为你本来的方向跟另外一个方向，你的感觉会不一样。所以我大部分如果我中间睡不着的话，我用这两个方法通常可以睡着。那请问起来写数学题到底有没有用？一般来讲，我们其实不会建议起来让你用花脑力的事啦。没有，可是平常写数学就会很想睡觉的话，那多半是想放弃吧，或者是耗尽脑力。我每次我儿子跟我说我睡不着，妈妈就躺在床上就是一直不想睡，我就说那你起来写数学。真的有效吗？没有，他听到这话他就睡着了。因为比写数学太痛苦了。对，这件事情太痛苦了。好，那哎呀，这个好多的问题，只要有关睡眠，这上面大概还有十几个问题没时间回复了。脚臭没有办法倒过来。另一半脚臭不能倒过来，把他摇醒，你跟我一起倒过来。没错。好，马上被打。好，那真的讲到睡眠，大家的问题百百种千千种，所以你看光是一个睡眠真的是可以研究好多好多。那但我们今天讲的不只是睡眠，我们讲的是一个全方位的休息，所谓的完全休息，要记得有白天的微休息，再加上一个20到30分钟的休息，然后晚上的好好睡觉，这个东西才能够真的达到完全休息。那更多的一些方法，还有大家可以试试看适合你的方式，都在老师的好好休息这本书，蔡宇哲蔡嘉雄老师写的，那今天推荐给大家，也非常谢谢蔡宇哲老师。谢谢大家，拜拜咯，明天见。就爱点你 UFO